做台湾飞起来的飞鸟的小小飞鸟呢，要准备的材料就是要有吊饰的这个串珠，台湾的大中小的3种规格的台湾地图。那这上面都已经有插有铁丝了。那球里面鸟的球本身里面有包球，这个小球是15毫米的，这个是20毫米的。这个我们称为大球，这个称为小球。那一块那个湿纸巾布，就是保护那个还没有使用的粘土。那一点点的水，这个是戳眼睛用的剪刀，就是预备这几样简单的东西。赤户三雀参考童趣版的它的做法。那你这个背呢，这里已经做好了以后，就把这个吊饰的串珠你插进去。插进去以后，这个洞变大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用牙签把它这个洞推满，这样才有办法粘住。翅膀都做好了以后，把这个台湾地图粘上去。那你粘住了以后，一定要沾水，把这个肚子上面的土推来这里，把这个台湾地图粘得很好。一小块的灰色的土做角，然后用竹签，你要确定粘住哦。你那个土够软的话，都不用再沾水，就很软的土。那这样压一下，它就粘住了。然后你用工具调整，你看这个土很软，很湿，黏黏的。那你粘住了，确定粘住了，再往这个地方压2道，就等于3只脚爪。赤户三雀，小易东参考童趣版的那个做法。然后你做到背这里的时候呢，你把这个吊饰的串珠把它插进去以后，这个洞一定要用牙签再给它推挤小一点的洞，这样才能粘得很牢靠。翅膀做好了以后，把这个台湾地图插进去，你粘住了以后，这个肚子这边的土沾一点水，把这个台湾地图粘好，粘得牢靠一点，粘好。一小块软黏黏的土，你用软黏的土就不需要再沾水。那你这样子想办法给它粘住了以后，太多的就切掉了。这角小小的，它夹住了台湾地图。然后你确定粘住了，你再用工具这样子压2个脚爪，两道线就等于3条脚爪了。小易东诙谐，你参考那个童趣版的制作的捏塑的方法，然后你捏完尾巴以后，你再从这个背部这里用那个吊饰的串珠把它插进去以后，这里一定都要调整，这个洞都要给它弄小一点，没有洞，这样才粘得住。粘住翅膀以后呢，把这个台湾的地图插到这里面。那你插上去以后，你一定要沾水，想办法把这个用粘土推过来，把这个台湾的地图粘住。拿一小块很软黏的土，你拿很软黏的土就不用再沾水，它这个确定都粘得很好，这个多出来的切掉，
确定都粘得很好哦。这个多的，如果觉得太多的，切掉。那你都粘住了，这个角粘住了，它把台湾抓起来。这边再压2个，工具是这样拿的，这样拿的。聪明的人就会看工具怎么使用啊，方向怎样使用。诙谐